柳家婿拔神剑，为柳家婿掌柳家权。让我先来。还有谁想尝试？柳飘雪是吧？先说一下龙泉，按照我和你爸的约定，神剑归我。你个臭送水的，真不要脸！拿一桶矿泉水就想换柳氏祖传剑，况且你真能拔得出来？三天时间，1876名拔剑者，连剑柄都没有出来。要是再找不到拔剑者，我怕是活不过这个月。三尺清风立沧海，无人师我练功仙。是至尊剑圣方文道，当时唯一能掌握剑意的大宗师，能御剑33柄。小女娃，你倒是有点见识，给你家小姐提个建议，她的这双大长琵琶穿黑丝更合适。为老等老夫拔下了此剑，你穿黑丝还是短裙，那都得随老夫的意了。方文道年过70，但我爷爷就出生了，要是他真拔出神剑，那我岂不是要……连剑圣都失败，难道真如家主所说，神剑非真龙命格不可怕，非天之骄子不可怕？刘老头背后这么夸我吗？你一个臭送水的，说什么大话呢？你有本事上去拔剑。哎，别过去，神剑有灵，一旦靠近剑气穿心，连剑圣都靠不住。小小剑圣怎配与我同门？哎，大话说的震天响，结果用梯子爬上，简直是愚不可及。老夫拔不出来的剑，谁能知此锋芒？你快拉他过来，这几人都会死的。何凡叔，拔出来了，怎么可能？剑身都拔不出来。小姐，按照古训，拔剑人能解我刀，还牵连自己。小姐，小姐，周小姐，您莫慌，在下清明圣手，只要略施针灸，柳小姐的病就可以转危为安了。周秘书，这是我花费7749天炼制的清心丹，能治百病。别听人瞎忽悠，先天遗传病，药可。没有龙脉仙泉凝结，赶紧让你家小姐喝水。一个送水的，你捣什么乱呀？你家小姐现在命悬一线，一听药王和神医的，你相信一壶矿泉水就能解我家小姐的千年病根吗？小姐，好了，病不可慌，我立刻针灸。你懂不懂啊？现在先吃药，先针灸，先吃药，先针灸，先吃药，先针灸。这什么疗法？老夫行医60年，闻所未闻啊！这水好强的药力，竟然比千年人参还红。周明，快活起来！
药到病除，钱货两清。等等，既然你拔出此剑，那就理当为我柳家旭，为我柳飘雪的夫君。不必啊，我老婆就是你们外流集团的员工，拔剑就是为了在结婚纪念日上。进。柳家古训，拔出此剑，即为我夫。你什么时候想娶我了？可以随时打我电话，我会一直等着你的。柳小姐，我已经调查清楚了，江先生的老婆苏婉云确实是万柳集团的一名普通员工，但是由于事业心太强，与江先生产生隔阂。给苏婉云升职。是，既拔出了柳家祖宗剑，又救了我。对不起了，苏婉云，这时候我柳飘雪一定。哎，婉云，这吕少怎么没有一起请来啊？妈，江峰毕竟是我老公，请女生回来不合适。提起这件事我就生气，当年海城那么多青年才俊追你，非得要嫁一个宋雪公，到底想什么呢？宋雪公又如何？职业不分贵贱，这么努力，对得起天地良心，对得起自己，对得起国家。就你挣的那点破工资，连纳税的起征点都不够，还对得起国家，装什么睡？就因为我是宋雪公，所以这八年来，你们始终没有对外公布过我的身份。没错，那个丢人现眼的玩意儿，我们苏家看不起这人。你，景峰，你就不能换一份工作吗？婉云，不是我不想换，而是我又不换。宋水公这种职业又不是什么铁饭碗。我看你分明就是固步自封，不求上进，当初就不该进。对得起天地良心，对得起，对得起国家，国家，国家，国家。先生，醒醒，醒醒！什么？妈，从明天开始，我就是万柳集团的销售经理了。我才刚跑柳家县，万柳就升职了。都说万柳集团的销售经理。哎呀，万云呀，你可是给我们苏家长脸了。不过，今天你必须要跟这个江峰离婚。什么？你现在已经是万柳集团的销售经理，而他这是个送水工，根本配不上你。这件事，你的脸往哪搁？报告，婉云不是那种闲来无事，还是不会跟我离婚。江峰，我们离婚了。婉云，你说什么？你只是一个送水工，而我现在是万柳集团的销售经理。我们现在已经是两个层面的人了，自此分道扬镳吧。你们度过了七年之痒，却在这第八年，因为一个销售经理出来分崩离析。你们的感情难道就这么不堪一击吗？不，自古以来，人往高处走，你个窝囊废，根本配不上我女儿。离，这婚必须离。那我就告诉你吧，婉云这销售经理之位，是我飘雪要来的。你一个送水的，连刘董的面都见不到，更别说决定谁是销售经理这件事儿。我知道离婚这件事儿累死我自己，但是你也不用搬弄出一个这么离谱的理由吧？婉云，你有没有好好想，你为什么能突然之间从一个普通员工升职到一个销售经理呢？那是因为婉云的能力强，获得了刘董的赏识，难不成还能是因为你这个臭送水的？这是刘董的名字。不可能，这张名片一定是假的。不信的话，把您遇上的电话了，你们自然会知道一切。打就打，你以为我会怕你不成？是谁把牛吹这么响？
吹得我耳朵都疼了。李少，您来了。我听说刚才有个送水，出版局的销售经理都是他的功劳。李少，我们家婉云升职的事儿是不是跟你有关系啊？当然了，我们吕家一直和万柳集团有密切合作，再加上我和婉云的关系也这么好，我当然要在刘总面前给婉云多美言几句。难怪你突然成了销售经理，原来是你设计的。婉云心疼不信我。那我今天倒想问问，这把柳家祖传剑够不够证明？柳家祖传剑，拔出此剑就能拥有柳家一切的神剑吗？我不但拔出了此剑，我还去救柳流血的倒贴，什么人将它给你？一个送水工连万柳书院的门都进不去，还在这大放厥词，这分明就是一把玩具剑。白云，你可千万别给他唬住了。对对对，我可是听说柳家那把祖传剑，几千位武道高手都没拔出来。什么时候我们的江峰能见报？我不骗你，你不惜用这么拙劣的手段来挽回你那一丁点可怜的自尊心是吗？你真的太失望了。婉云，我婉云，今天可是你升职的好日子，我知道。我今天呀，特意为你准备了一份大礼。来人。这份合同价值3000万，签了它，你的第一笔业绩就有。有了这笔订单，你的销售经理职位就稳固了。区区3000万而已，要是有朝一日婉云能够成为我吕家人，就算是3亿订单。3亿订单，江峰，这份离婚协议我已经给你准备好。废话不多说，签了他，签了他。这是我和婉云的婚约，你们签字合同。婉云当着他的面签了这份离婚协议，让他死了这条心。婉云，我知道，你不会签的。当初是我选择错了，我已经用我8年青春为这个错误卖单了。签了这个离婚协议，从今以后，我们大路朝天。婉云，你终于做出了明智的选择。不行，姐姐，这婚不能离。苏东，你干什么呀？你姐姐好不容易要跟这个废物离婚了。你放什么狗？我当初请孙明先生看过姐夫的生辰八字，乃是95之尊，万中无一。一旦离婚，我们苏家将会大难临头啊！苏柔，都什么年代了，还相信玄学？咱们应该相信科学，相信我吕家的超能力。就是，我可告诉你，吕少愿意花3亿的巨额订单当聘礼，你姐必须嫁。够了，近8年。你们隐瞒我的身份，以至于大家都不知道江峰和你们苏家的关系。但你知道，只要你们我江峰的事情继续做动，百亿订单、千亿订单、万亿订单，分分到来。江峰，是你让我退无可退。但凡你的本事，有你吹牛的一半，你都是老板了。一个臭送水工有什么资格在这儿大呼小叫？既然你想装逼，那我就满足你。我马上召集本市最有影响力的媒体记者，为你举办一场发布会。别呀，吕少，江峰的身份一旦公布了，那我们苏家将会成为整个海城的笑柄的。可千万别……伯母，你放心，他就是一个送水工，没有人会在意他。在。你们苏家不是还有我吕向东做靠山？喂，待会儿发布会上要是没有你的订单送，乖乖的和婉云离婚，然后夹着你的尾巴滚出苏家。你想玩，我奉陪到你。
江峰，这可是你说的，到时候呢，别不认账了。三、二、一。诸位，你们不是很想知道海晨苏家的上门女婿是谁？他远在天边，近在眼前，就是这个送水工江峰。什么？苏婉云的老公居然是个送水的？苏婉云这么漂亮，怎么嫁给这下流？她刚升级到万柳集团的销售经理呢，老公怎么是个送水的？完了完了，你家的颜面居然被这个废物丢光了！最新消息，苏家苏婉云对外公布了她的丈夫，她的名字叫做江峰，是一位送水工。江先生，这是终于把江先生不是需要牌面，那我就给他把牌面撑起来。传我命令，替海城先锋之事严令全部。是。凤兰，原来你女婿是送水的呀，难怪你一直穿胭脂。苏柔，既然你姐都嫁给个送水工，我一个外卖员，凭什么拒绝我？苏婉云，亏你还是海城第一美人，到头来居然找了个送水工，笑死人了。拍什么拍？出去出去！你个混账，你还说只要公布了你的名字就会有订单送来，我呸！我们苏家的脸都被丢光了。江峰，这就是你想要的结果吗？现在你满意了吗？我要就该来的。这是象征着海神商界最高规格的至尊礼物。每当出现破译订单，就会赴金融中心的上空绽放。这枚陛下代表的就是一个亿，这至尊礼物一到就是一个亿，那这三到岂不是？订单到！受人所托，为苏婉云小姐送上三亿订单。什么？这价值三个亿的订单是给我的？这三亿订单，该不会是姐夫送的？三个亿？这三亿订单真的是你送的？不然呢？谁说这笔订单是江峰的？我之前就说过，要送一笔三亿的订单给我，而现在这笔。不多不少，正好三亿。难怪，我就说嘛，这个废物有什么能力能送三亿的订单？差点被人骗。江峰，销售经理的三亿订单都是你上线的，你却恬不知耻的把这些揽在自己身上，你这三亿订单我更容易。苏婉云，我骂你运气，你宁愿信他，也不信我是你。都到这个时候了，你还在强词夺理，你还在狡辩，我对你已经彻底失望了。好，明白了，这离婚协议请江峰，这可是你说的，签了不许后悔。孙女儿又想了，千到烟花有破千亿的订单，海神已经并不是你没有出现过上公路，9900亿订单了，为苏小姐补上9900亿订单，为苏小姐补上9900亿订单，9900亿订单，我们苏家光提成就能拿几百个亿，这可是9900亿，就算把我吕家家底掏，难道说这订单真的是姐夫送的？就凭他？怎么可能？他就是个送水的，这辈子、下下辈子都不可能赚到。此乃赵先生、王盟主、郑书胜以及孙总督联捐所赠。什么？
订单已收到。这9900亿订单原来是四位海城大佬共赠，整个海城恐怕也就只有他们有能力能赠出这么高额的订单。江峰，你认识这四位海城大佬？我说过，只要将我的名字公之于众，百亿订单、千亿订单、万亿订单，分之他们。现在，你们现在不是要让我签离婚协议吗？来，我现在就签。这9900亿订单是因为姐夫而来，一旦昏迷了，那是订单一定会被取消。哎呦喂，我的好女婿，这离什么婚呢？不离了，不离了。准备好离婚协议的是你，逼迫我签的也是你，现在求我别签的又是你。我原来单纯的以为你只是个普通的送水工，没想到你还认识四位海城大佬，这都是误会。如果我真的只是送水工，你就会为了一己私欲拆散我，对吗？江峰，整整八年你都将我蒙在鼓里，就是为了信我，然后看我出手是吗？我从来没这么想过。我的身份乃是龙国机密，不能告诉你，这被危险。事已至此，那你现在不是你到底是什么身份？各位，他不过就是个骗子，正在和我通话的是赵慧武助理，你们自己听听看他是怎么说的。哼，如此浮夸的订单根本就不存在，你们都被骗了。什么订单不存在？不应该啊，姐夫他不会说话。这上千亿的订单，如果连赵慧武贴身助理都没有，那一定是江峰给我赚出来。好你个江峰，你好大的胆子，你从始至终一直都在骗我们。随便买上几个破礼花就能够做成9900亿订单。江峰啊江峰，你可真是个人才，你不去缅北当诈骗犯真是太可惜了。我江峰发誓，够了，事实都摆在眼前了你还死不承认，我对你已经彻底失去信任了。妈，江峰，见了他，从今以后我苏婉云与你一别两宽。苏婉云，你想你不行啊姐姐。江峰，苏荣，你干什么？这八年的感情你们就这么轻易放弃吗？给我闭嘴，有你什么事儿？太好了，终于离婚了，以后我们苏家终于可以不用再和这位素水工扯上任何关系。李少，以后我们婉云自然多给你照顾。放心吧，我一定会替你还有他好好的照顾。那就谢谢李少了，以后我们苏家是谁说你的是假的？没想到啊，四位海城大佬的亲民现场。苏婉云啊苏婉云，你们到底是做了什么事把江峰逼得如此境地，让他不再藏不住？恐怕整个海城也只有你才有如此的牌面。江峰，刘董，你让我调查的江峰已经有所进展。什么？这次江峰为了证明自己竟然冒了如此大的风险，那我们现在该……我没有看错吧？四位海城大佬居然齐聚我苏家。这四位大佬平时能见到其中之一就已经是万幸了。四位大佬能光临我苏家，让我苏家蓬荜生辉，能目睹四位大佬的风采，是我锦绣芬一辈子的荣幸。四位大佬别站着了，赶快入座吧。坐就不必了，
我刚才可是听到有人信誓旦旦在说这9900万亿的定金事情。得，真相糟了，肯定是四位大人发现江峰这家伙弄虚作假，现在开始追责了。若是四位大佬真怒，势必会殃及我们苏家。真到了那个时候，我一定不放过。那个，四位大人，我是海城吕家的吕向东。假订单这个事儿，全都是这个臭松水的，都怪他，跟我们其他人没有任何关系。用你的猪脑子好好想想，谁作假，敢做9900亿订单？疯了吗？这订单难道是真的？赵会长，可是你的助理说他不知道这件事。这笔订单牵扯出去，心里数肯定是由我亲自负责，经过他的手。这9900亿的订单真的是四位大佬所造？我就知道姐夫他没有骗我，是你和姐姐再一次的误会了姐夫。所以江峰，你刚才说的都是真的吗？你既然不信，是真是假来做你。我不，不可能能够让四位大佬携手奉上9900亿订单，就凭他江峰绝对不可能做到。四位大佬，他江峰就是个臭松鼠，凭什么让你们这么对待他？放肆！吕向东，要是你老子在我面前，你不可能这么大模小样。你算个什么东西？配来询问我们？老少在四位大佬面前都插不上话，这江峰到底是什么身份？弄这么大的面子呀！他要是能跟我们离婚，那咱们苏家还不得一步登天？我早就说过，姐姐和姐夫不能离婚。怎么样？听不听？等等，其实婉云和江峰就没有离婚，就没有离婚。妈，你说什么呀？这一份离婚协议。一式两份，其中一个人签署了这份协议啊，就不生效。这么说，姐姐跟姐夫还是夫妻啊？那当然，他们现在呀依然是夫妻，江峰呢也仍然是我们苏家的女婿。一直嚷嚷着要离婚的是你，现在反悔又是你。我愿这样有意思。江峰，我开工没有工资，今天这婚没余地。这都是误会，妈知道你依然爱着婉云，这个婚你肯定也不舍得离。虚言不是阿谀奉承。苏婉云，你看看，这就是你妈嘴脸。江峰，我不许你这么侮辱我妈。好，苏婉云，那今天我就列举现在3宗罪。我说你销售经理职位是因为得不到人信任，我说将我的身份公之于众，将会有千万亿订单送上，你信了吗？我说我隐瞒身份是以我的难言之隐，你信了吗？他们不理解我的在乎，那你呢？婉云跟你可是我8年感情，你就看在这8年的感情份上，原谅他们自己。原谅？就因为我送手那事你逼着我来种地，现在怎么好意思来求我原谅？秦王子，我们就不再是夫妻了，独立吧。吕向东，你觉得罪魁祸首，如果不是因为你，我苏家根本不会走到今天这种地步。他就是个送水，没有道理能陷入婚事。我马上给刘董打电话，这笔订单一定跟江峰没关系，一定是刘董请他们来的。我已经给刘董打过电话了，待会儿等刘董过来，一切真相就浮出水面。律少，这四位大佬都已经证明了呀？不，他们只承认了这笔订单是真的，
可从未收过这笔订单，是因为江峰啊！望柳集团董事长有邀雪道，望柳集团董事长有邀雪道。柳小姐，就是这个家伙，口出狂言，大言不惭。既然说婉云的销售经理之位是因为他获得的，哦，他真是这么说的？没错，他就是一个送水工，根本没有资格决定万柳集团的任命权，所以我这才把你请来，当面拆穿他的谎言。柳飘雪，苏婉云的销售经理之位是否因我而得？直说吧。妈，江峰面对李总仍然面不改色、气定神闲，难道他说的都是真的？会吧。不好意思啊，江峰先生，我对苏小姐的任命与你无关。万柳集团乃世界百强企业，经理之位更是重中之重，怎么可能因为一个送水工而左右大局呢？各位，他就是一个骗子。江峰，刘董现在已经当面拆穿了你的谎言，你还有什么可说的？原来婉云的经理之位真的是吕少的功劳。四位先生，既然这巨额订单是你们联名所赠，那我冒昧请问，这订单到底跟江峰有没有关系？对，婉云可是这笔订单的受赠人，他有询问的资格。姐姐，这个订单设计9900，江峰他不可能骗的。婉云的销售经理，他不就是在幸福开合吗？这笔巨额订单多半也是在骗我。既然有人问到，便如实告知。是。泄露国家天机机密者，该当死罪。各位先生，请问这笔巨额订单到底是不是江峰所赠？江峰是谁？我不认识，抱歉，我也不认识。实不相瞒啊，我们确实是受柳小姐所托才将订单。各位，你们都听见了吗？四位海城大佬亲口承认，刚才发生的所有一切都和这个送水的废毫无关系。怎么会这样？江峰，你就是个装腔作势的纸牢，要不是吕少聪明，我们都被骗了。有那么一瞬间，我还真以为你是什么了不起的大，没想到到头来你还是在骗我。从今天起，我们不再是夫妻，从今以后，我们恩断义绝。藏龙藏拙，不明所以。苏婉云，待我一鸣惊人之日，你一定会后悔的。江峰，江峰，我知道你现在一定很恨我，但是我……江峰，你干什么你？真是好一处借刀杀人之机。假借销售经理之位拆散了婉云，柳飘雪，你可真是有骨气。江峰，苏婉云会因为一个销售经理的职位跟你离婚，这说明他根本就不爱你，也不信任你。真金不怕火炼，你们的爱情本来就非属于你。我不相信。江峰，简直就是狗咬吕洞宾，不是好人心。走，兄弟，我们走。江峰，你为了苏婉云不惜暴露身份，调动9900亿订单，
而他呢，他对你的感情，对你的不信任，配得上你的付出。也许他说的没错。赵景红、王周明、郑永清、孙仲林、楚景清，对，刚才在宴厅之内，你们几个一口一个不认识。现在又都恢复记忆了，江先生，刚才是我们刚才都接到那里打来的电话，我们当时一旦承认，将会有灭顶之灾。我们不是有意与您作对，我们也是被逼无奈。啊，起来吧。先生，既然如此，此事就此翻篇，你们走。谢江先生，那么我就先行告退。江先生，我们改日再见。干事，再会。你为何逗留？我有一件柳小姐的事情需要向你报告。什么事？今天柳小姐在大厅装着不认识你，其实她是为了帮你。什么？柳小姐这段时间一直在暗中调查，并且好像已经掌握了一些情况。她之所以这么做，是因为怕您为了顾家暴露身份，导致您被杀。不可能。他不是想拆散顾婉约，接近我，从而获得权势和名利。江先生，你与这个柳小姐其实早就有过一段渊源。什么？您看，你慢慢看，我先走了。嗯。九，醒过来！醒醒，快醒醒！柳小姐，你可是未经知觉，请立刻停止。生命面前人人平等，我不救他，他会死的。来人，把小姐扶下去。放开我！先生，醒醒，醒醒！原来苏婉云和柳飘雪都救过我，那我确实记得把我送到医院的苏婉云。归为柳家千金的她，还是最先救我的。看来有些事情，冥冥之中早就已经准备好了。柳董，你堂堂万柳集团董事长，江峰居然敢打您，他简直就是混蛋！少说话，多做事。刘董，你明明就是为了他，为什么不告诉他？在江峰看来，我才是破坏他和苏婉云婚姻的罪魁祸首。他那样骄傲的一个人，你以为我说的他会信吗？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呀？这样，你将那9900亿订单全权交给苏婉云处理，逐步提升他在公司的地位，让他觉得他已经成为了我的心腹。可是刘董，现在江峰都已经走了，为什么还要重用苏婉云啊？苏婉云是和江峰生活了8年的枕边人，没有人比他更了解江峰。我接近他就是为了调查清楚江峰到底为什么要去当一个送水工。刘总，你让我查的我查到了。江峰，这些年来，原来你对苏家付出了这么多，为什么苏家待你如草芥，你却视他们若珍宝？喂，我是柳飘雪，你是？柳飘雪，我们结婚了。王总，你说的是真的？嗯。那今天之后给咱们见面吧。好。七庭之后，订婚宴上，我好入出事，见起苏家，我要让苏婉云看清楚。这些年来，江峰无声无息，他们苏家的举止。
小峰究竟是何等身份？到底有没有骗他？你们看看，自从啊摆脱了那个宋水通，云儿的事业可是蒸蒸日上了。等到下个月云儿发了工资，就能带你爸爸呀去国外治病了。妈，自从我爸成为植物人之后，这些年一直是姐夫不辞辛劳的照顾他。他已经被我们扫地出门了，以后别再叫他姐夫，一个保姆儿的。我们苏家要多少有多少。哎，对了，云儿，你工作事情怎么样了？这段时间，刘董已经将那笔大额订单全权交给我负责了，并且极力亲近我。只是什么？只是他最近和京城问我一些关于江峰的事情。那还用说吗？刘董也不理解，当初你为什么要嫁给一个送水工啊？请剪刀。刘董派在下给苏家送来刘董订婚宴的邀请函。什么？这是刘董订婚宴的请柬？刘董要结婚了？瞧见没？刘董订婚宴的邀请函都送到我们苏家了，可见他对我们苏家得有多看重。婉云，刘董的订婚宴级别非常高，我想要这样，在刘董的订婚宴上我向你提婚，是不是喜上加喜？我只是好奇，能娶到刘董这样天之骄女的男人到底是何等优秀的青年才俊。那还用说吗？那肯定都是需要你我仰视的了不起大人。我说云儿，以后你可得好好巴结你们刘董这个未婚夫啊，毕竟以后他可是你老板的男人。好，我知道了。真不愧是柳小姐的订婚宴，包下了整个华天酒店，真是大手笔。那当然，这柳小姐呢可是身价千亿的海神女手，这区区华天酒店在她眼里也不过如此。啊，这上面怎么只有刘董的名字而没有新郎的名字？这还用说吗？这一定是一个响当当的大人。柳小姐怕是想为这订婚宴添砖加瓦，想给大家一个惊喜。哎呀，你越说我越好奇了，是何等大人物，难道柳小姐特意为他制造神秘？那一定是一位我们都遥不可及的大人。他怎么在这儿？站住！有事儿？你知道这是什么地方？清楚自己在哪儿吗？万柳集团柳小姐的订婚宴，也是你能横冲直撞的地方吗？就是，你怎么这么阴魂不散呢？走哪儿都有你。江峰，我们已经白纸黑字的离婚了，你为什么还是纠缠不休？我求求你，别再骚扰我了好吗？我不是冲你来的。少自作多情。柳小姐已经包下了整个花园，你不是冲我来的，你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我知道了，大家是不是都忘了他的老本行呀？送水了嘛，很明显他肯定是来为华天酒店送水来喽。我说江峰啊江峰，你要送水你就好好的送水，别以为换了身行头就能摆脱你典型人的身份。不对，就算他是来送水的，也进不来宴会厅啊。这还用说吗？肯定是利用他的职务之便，送完水之后呀，偷偷溜进来的呗。我啊，是光明正大走进来的。你当我们是傻子吗？进入这订婚宴，可是需要柳小姐的请柬。来，展示一下。你干什么？江峰，竟然当众撕碎我们的请柬！你好大的狗胆！这订婚宴的请柬我不需要，你们也不需要。江峰，你在说什么？你们是今天不可或缺的看客，这场订婚宴将会让你们毕生难忘。江峰，你以为你是谁呀？这个订婚宴是柳小姐和她那位神秘未婚夫的，你一个废物连看的资格都没有，凭什么在这大放厥词？我没听错吧？你一个臭送水的，扬言要让我们毕生难忘，你以为你是今天的新郎吗？满口大话毫无边际，你怎么变成现在这个样子？我知道你不相信，没事，那就拭目以待吧。还让我们拭目以待呢？你连跟我们同处一室的资格都没有。来人，至少不是有何吩咐？这个家伙不但偷偷溜进宴会厅，而且还当众撕毁了我的请柬，你们这群安保是吃干饭的吗？这请柬是你撕的？是，又如何？请出示你的请柬。我没有请柬。那请亮明你的身份，别怪我不客气了。他能有什么身份呀？
不过是一个送水的而已，跟他废什么话，赶紧把他轰出去。江峰和江，你很快就要像一条丧家之犬一样你赶出叶慧婷，是吗？这不是上次苏家发布会那个送水的废物女婿？他怎么跑到柳小姐的订婚宴上来了？他一个送水工居然还敢上台，简直无法无天了。你们不是都想知道我心里？那现在我就告诉你，我就是这场宴会的新郎。江峰，你是不是疯了呀？柳小姐千亿身价，你也不撒泼尿照照自己，够不够格？都听听，这个臭送水的居然敢说自己是柳小姐的未婚夫，简直滑天下之大稽。江峰，你闹够了没有？就算你对离婚再怎么不甘心，这也不是你能胡闹的地方，你赶快下来。不急，是真是假等宴会开始你们自会知晓。你到底在装什么呀？上次发布会你口口声声说婉云的销售是你给，9900亿订单也是你给的，结果呢？这结果就是这个臭送水的啪啪把自己打脸，然后灰溜溜的出去了。这一幕呀，我到现在都记忆犹新呢。江峰，怎么你还嫌上次丢脸丢的不够啊？这次跑到柳大小姐的订婚宴上来吹牛，真是狗改不了吃屎。销售经理职位全凭我个人努力和吕少的举荐，而这订单更是四大海城大佬看中我的实力给我。上次发布会已经铁证如山了，你怎么还死不承认？真不算是个男人。好好好，都跟我没关系是吧？那我现在就证明给你们看，到底跟我有没有关系。极客气，收回9900亿订单。这个订单是四位海城大佬联名所赠，你一个电话说收回就收回，真是太可笑了。你说什么？9900亿订单被取消了？是吧？这订单真就撤销了？婉云，这会不会是搞错了呀？你赶紧再确认一下。订单真的被撤销了，资金都已经被强制回收了。怎么会这样啊？这订单被撤销，该不会真的跟金峰有关系吧？我知道了。一定是这个家在柳小姐的订婚宴上闹事儿，事情已经传到了海城四位大佬的耳中。9900亿订单可不是小数目，上市公司大家都知道，稍有风吹草动股价就会暴跌，所以很明显就是他在上次的发布会上丢人现眼，已经让四位海城大佬不满，再加上这次又在这当跳梁小丑，这才让四位大佬忍无可忍，终于收回订单。对对对，肯定是这样的。我知道了，江峰，你处心积虑的来订婚宴闹事，为的就是跟我鱼死网破是吗？现在这个结果你满意了吗？夫人，无论是铁证如山，还是事实摆在你面前，也始终比不过他在你身边出尔反尔，是吗？苏婉云，我将收回你获得的一切，不再是万柳集团的销售经理。真是不怕风大闪了舌，这销售经理之位乃是婉云靠自己的努力获得，再加上我向刘董举荐，跟你江峰一个屁关系。就是，只有万柳集团的董事会才有资格取消婉云的销售经理之位，你江峰算什么东西？万柳集团董事会决议到，苏婉云。经董事会最新决议，即日起罢免你销售经理职位，如出婉云。什么？婉云被逐出万柳集团？张秘书，你是不是搞错了呀？我的销售经理职位可是刘董钦点的，怎么会是董事会做的决议？我只是代为传达，明天你就可以去万柳集团办理辞职手续。我的销售经理怎么会被罢免呢？这个销售经理之位本来就是因为我才得到的，水可载舟亦可覆舟，这个道理难道你不懂吗？9900亿订单没了，这销售经理之位也没了，江峰所说的都一一应验了。不可能，不可能，这没道理啊！你们不会真信了他的鬼话？
上一次，柳小姐和四位海神大佬亲自下场，揭穿了这个骗子真面目，亲口承认他无关。吕少，那刚刚发生的这一切，一群白痴！这9900亿订单被取消，万柳集团的高层一定是迁怒了万云，而这9900亿订单被取消，正是因为他这个臭送水的才被取消的，不是吗？所以这一切的罪魁祸首都是江峰。江峰，正所谓一日夫妻百日恩，虽然我们离婚了，但我一直念着旧情。但是现在我靠自己努力好不容易获得的销售经理之位，还有这9900亿订单，都被你给毁了。这条项链是当初你求婚时候送给我的，还给你。从今以后，你我之间只有仇。婉约，你早该这么做了，像这种不入流的家伙还一日夫妻百日恩呢。我呸，就他也配？苏婉月，直到现在你还认为你的销售经理之位和9900亿订单是靠你自己的吗？从始至终你都没有认清自己。江夫，我看认不清自己是你吧。你今天斗胆跑到这个宴会厅来，居然还敢坐在柳小姐的婚宴礼台之上高谈阔论，大放厥词。保安干什么呢？把这个废物带出去！柳小姐的婚宴要是被搞砸了，这个责任担当得起吗？你们确定要和我作对吗？可别怪我没提醒你，我可是这场订婚宴的新郎。江峰啊江峰，你对自己可真狠，你真是个狠人啊，你连自己都骗是不是？柳小姐身家千亿，论眼界论能力都在我们婉云之上，连我们婉云都看不上的废物还妄想成为柳小姐的丈夫，你简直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行了，赶紧给我把这个疯子轰出去。万柳集团柳小姐到。糟了，这个柳小姐来了，这下麻烦大了啊！江峰这个杀千刀的，就算离了婚也不安宁。我看他呀，就是故意想在柳小姐面前败坏我们苏家的名声。今天可是刘董的订婚之日，江峰的所作所为一定会让刘董迁怒于我们的。放心吧，婉云，柳小姐和我可是合作伙伴，一切包在我手上。柳小姐，就是这个送水的，趁你不在的时候呢，擅自大放厥词，不法无天。对对啊，柳小姐，这个家伙已经跟我们婉云离婚了，他的所作所为跟我们苏家可一点关系都没有。江夫，你敢当着柳小姐的面再说一遍自己是订婚宴的新郎吗？有何不敢？在座的各位还有你们苏家人都给我听好，我江夫就是现场订婚宴的新郎。江夫，我看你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我改主意了，你们把他给我轰出去之前，给我好好把他收拾一顿。吕向东，我看该被赶出去的人是你，把你的人立马给我带走。柳小姐，你怎么？江峰，我可以戴上这条项链吗？小姐，你到底是怎么了？以你的身价，别说这条破项链，就算买下整个珠宝公司也不在话下。就这条破项链，根本不配戴在你脖子上。是啊，柳小姐，他就是个送水的，送的东西根本配不上你，而且这个东西还是从地上捡起来的。你，柳小姐，江峰送我的这条项链根本就不入流，连我都不要。你为什么把这个东西视若珍宝？苏婉云，我是该说你目光短浅，还是该说你愚蠢？这条项链所代表的意义，是龙国上亿女人都想拥有，价值连城的无价之物。柳小姐，我有点不明白，这么一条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项链，它能有什么特殊意义？欢迎大家来参加我的订婚典礼，
相信大家对新郎的身份已经有所猜测，认为他可能权势滔天，亦或富可敌国。但这些在我看来如浮云，我看到的是他对国家的忠诚，对爱情的忠贞，对钱权势的淡漠。接下来我向大家隆重介绍今天订婚宴的新郎，我柳飘雪的男人江峰。什么？江峰竟然是柳小姐的未婚夫？这不可能，这根本不可能。柳小姐的未婚夫不应该是万人之上富可敌国吗？怎么可能会是江峰？他说的竟然是真的。我早就告诉过你，但你们偏偏不信。柳小姐，你可是身价千亿的海城女首富，他不过是个送水工而已，你怎么能看上这种不入流的货色？没错，我也不明白，正是担心他送水工的身份影响我工作，我才跟他离婚呢。柳小姐，你可是堂堂万柳集团的董事长，你难道就不担心吗？柳小姐，你这做什么？全世界的人都可以嘲笑江峰，但你们苏家不行，你苏婉云更不行。他本可以成为那翱翔于九天的真龙，正是因为你，才沦为受尽冷眼与嘲笑的送水工。什么？柳小姐，你这说的是什么话？他江峰一直都是个臭送水工，什么天上的真龙，这根本不可能。我跟江峰认识八年，他但凡稍微有点上进心，但凡有点本事，我都不会跟他离婚。我们苏家不欠他的。苏婉云，我要是没记错的话，你应该有一个植物人父亲在苏家里，对吧？你们苏家还真是好样，养出了一个祸国殃民的叛贼。什么？八年前龙国进行了一次间谍清扫活动，你父亲苏大勇正是剿灭名单上的一员，他是个间谍，于是国主亲自下令要求江峰铲除苏大勇。可江峰不但违抗命令，还入赘你们苏家，保护着你们苏家。自此，江峰便受到了龙国罪责令，他一日不铲除苏大勇，便一日要背负着这送水工的身份。这个身份一背便是八年。江峰他是战神殿的人。柳飘雪，你不要以为你是万柳集团的董事长，你就可以在这胡说八道，你根本就胡扯。江峰是你的未婚夫，你想替他洗白我可以理解，但是在龙国战神殿的论，他绝不可能是战神殿的人。喂，是什么？苏柔，你这是怎么了？机构的人说，父亲他因为间谍罪。什么？怎么可能？大勇他居然是叛国的间谍。柳飘雪说的竟然都是真的，他真的是战神殿的。我刚和江峰离婚，父亲就以间谍罪被逮捕，难道这八年来真的是江峰一直在守护我们苏家？现在你知道江峰为你们付出了多少？他为了你们苏家沦为送水工，而你们因为他送水工的身份抬挤了他整整八年。这些你是怎么知道的？我之所以让苏婉云担任万柳集团销售经理的职位，就是为了接近你，调查出这件一直困惑我许久的事情。我第一次见面说想嫁给你，只是我对你的考验。我是在了解到这八年来你与苏家的始末后，我才真正喜欢上你。江峰，我是万柳集团的董事长，你通过了我的考验，而他却迷失在了我赠予他的销售经理的职位上。所以销售经理之位真的是因为江峰我才获得的吗？江峰早就跟你说过，但是你信了。江峰，那这九千九百亿订单也是因为你吗？你觉得呢？不可能，九千九百亿绝不可能是因为他。
9000万一顶单，绝不可能是因为他。各位，你们难道又忘了吗？当初自卫海神大佬可是亲自下场否认，战神殿的高层啊，万中无一，就凭他，绝无可能。是啊，婉约，就算他是战神殿的人，也是个普通成员而已，怎么可能掌握这种天价订单？根本不可能。可是事到如今。 我都跟江峰离婚了，他也没有必要骗我。你还不明白吗？他们两个早就串通一气，打算利用这场订婚宴让江峰冒用战神殿高层之名，做高他的身份，从今以后为万柳集团谋利。可是我跟江峰一离婚，我父亲就因为间谍罪被逮捕，柳小姐刚才说的话也不像是假的。 区区一桩间谍，只不过能证明他曾经是战神殿，其他的什么也证明不了。向宗，空有飘雪才不屑使用如此卑劣手段。那可说不准，现在万柳集团的发展遇到了瓶颈，正是需要一个大靠山的时候。你挑梁小丑而已，没必要敢动怒。你说我什么？战神殿的高层根本不用飘雪来送。 因为我来救世，你们知道，进来吧。四位海城大佬，他们怎么来了？不可能，江峰怎么可能请得到四位大佬？哎，江峰先生。 哎呀，江先生，起来吧。我没看错吧？现在海城大佬先向异人下跪，那个人竟然是江峰，这江峰到底是什么人呢？四位大佬，你们可是海城的金字塔顶端，怎么能向这种货色下跪呢？我怎么做，轮不上你指指点点。 此不泰山，也可轻于鸿毛。江先生对我的恩重如山，这一次我们要与江先生同进退，共生死。同进退，共生死。是真的，江峰他果然不是普通人。这怎么可能？能四位海城大佬。 都对他俯首称臣，江峰，他没有骗我，江峰早就告诉过我，但是哪一次？江峰，我现在只想问你一个问题：你到底是什么身份？小雪，你不是一直都想知道我的身份吗？我是一直在调查，却始终查不出你的身份。既然我的未婚妻想知道。 便告诉他们，是石龙行，凌军特调，水印镇山河。江先生，乃是战神殿之王，神王。神王，江峰他居然是神王，不但是战神殿高层，竟然还是神王。我未来的夫君，竟然是神王。 妈，你看看你干的好事，是你亲手将我的神王姐夫逐出了家门。我怎么能想到呀？他不就是一个送水工吗？怎么突然变成一个高高在上的神王大人了？我难怪江峰一直不肯透露自己的身份，到现在我才终于明白了。世上没有不可原谅的，你明白的太少了。江峰。 以前都是我们做的不好，你们跟我们婉云结了8年的婚，也有8年的感情，我知道你只是爱他的，要不然……婚都离了，还想让我再回苏家？难道你们觉得自己的嘴脸可笑之极？我苏大有身为叛徒，罪该万死。我念在他是你的苏家人，也是婉云的父亲份上，我留了他半条命，因为婉云救我，而我也爱过他。我犯了军法，理应受罚。 沦为送水工无可厚非，我对不起国家，却唯独对得起小家，对得起你们苏家。
但是这八年来，你们是怎么对我的？还是羞辱我、雪藏我？你要是知道江峰是神王，我怎么敢那么对他呀？你现在说这些还有用吗？别再说，错了，就是错了。江峰，你好大的胆子，连神王大人都敢冒。什么？他根本就不是神王大人，就是一个冒牌货。他就是一个冒牌货。闭嘴！他是不是神王，我们不清楚吗？是啊，李少，就连四位海城大佬都亲口承认了，这还能有假？那如果我说，我不但认识神王，而且和他关系匪浅。什么？你少在那儿一派胡言了。有四位海城大佬为江峰作证，他们的可信度是你能比的。既然你说自己是神王，那么想必龙行剑你总该知道。老爹，这龙行剑又是什么？持龙行，清君侧，掌帅殿，镇山河。这龙行就是传说中神王大人的佩剑龙行剑。你到底想说什么？把东西带上。世人皆知，这龙行剑乃世间第一灵剑，不但认，而且常年栖息在这龙行剑关中。诸位，睁大你们的眼，好好看。这是龙行剑？没错，这世上只有神王能够打开剑关并唤出龙行剑。江峰，你不是口口声声说你就是神王吗？那么请开始你的表演，把龙行剑从剑关中换出来吧。龙行剑的传说我倒是听说过，但这龙行剑到底是真的假的？龙行剑乃神王佩剑，怎么可能出现在他李向东手中？你根本接触不到神王那个层面，你不过就是在玩具。我不相信。在座的各位都可以来试试，没有人能打开这剑。我就不信了，让我来试一试。到底怎么回事？这就是龙行剑关的威力。既然我已经证明了这龙行剑关是真的，接下来是不是该轮到他来验证验证自己是不是冒牌神王呢？江峰，放心吧，我不会受伤的。龙威在天，引入剑魂，手上机势，剑道九凶，龙行剑出。江峰啊江峰，你装的真的是有模有样，龙行剑毫无反应。是吗？不妨你再看看。剑神王如剑火鼠，还不下跪？神王大人威武！神王大人威武！你怎么可能是神王大人？原来我一直看不上的枕边人，他竟然真的是万人敬仰、众人崇拜的神王大人，而我却亲手斩断了你们八年的记忆。没想到我未来的父君竟然是神王。相逢你知道吗？神王乃国之利剑，是顶天立地的大英雄，我一直都很崇拜他，没想到有朝一日我能嫁给你。我愿意娶你，而你也配得上。六少爷，想嫁神王，怕你认错人。佛祖大人到。是佛祖大人。还真是佛祖大人。佛祖大人竟然来了。龙国之王佛祖大人在此，尔等还不速速跪下？都起来吧。哥，
就是这个家伙，大言不惭，竟然还敢自己说自己是神王。他没有骗你，他就是神王。只不过，现在的他不是神。国主昭告，江峰听令。前任神王江峰因违反国主之令，被贬为供水宫，以肆意泄露 SSS 及机密身份，旧罪未除，又添新罪，即刻起决定免除神王身份。你免除的神王之位，我给过你机会，但你却不知道珍惜，反而罪上加罪。那请问新任神王吕向天将取代你的神王之位，成为战神殿殿主。拜见新任神王。拜见新任神王。起来吧。江峰，没想到吧，我哥就是神王。狗屁都不是啊。你现在狗屁都不是啊，江峰。哥，你干嘛打我？这是神王的，是我的东西。谁允许你私自搬运过来的？我错了，我知道错了。国主大人，我不服！海藤神王，你先问龙行剑答不答应？那我就告诉你，龙行剑答不答应？龙行剑，怎么会？江峰，你以为举国上下只有你能驾驭龙行剑？你想知道为什么？因为八年前我趁你昏迷的时候喝了你的血，所以我身体里也流淌着可以驾驭龙行剑的血脉。混账！江峰，当着我主的面，你敢动手？你好大的胆子！从今日起，不但要革除你的神王之位，还要惩罚你。一生一世能当送水工，胆敢违抗，满门抄斩。国主，那我不要。禀国主，柳飘雪也参与泄露 3S， 他也该罚。从今以后收回柳家所有资产，此生不得从商。我是柳家的千古罪人。你不是想要嫁给神王吗？现在我哥是神王，你不如改嫁算了。神王之位是因为江峰镇守孤剑，不是因为他。我柳飘雪这辈子非江峰不嫁。妈，江峰不是因为我们苏家所落的日本帝国，我们要帮他呀。是疯了吗？我们怎么帮啊？可是什么可是？我是你妈，我说什么就是什么。我们苏家不欠他的。都说我如果不想恳求国主饶恕你，又有什么？国主让你当送水宫是为了惩罚你，如果我不接受惩罚，那他一定不会同意我跟你在一起。为了你，我愿意。我们走。三峰，我只是为你鸣不平。明明你上对得起国家，下对得起苏家，结果却里外不是人，落得这样的结果。原来你是在关心我。不管发生什么，我都会一直陪着你。那如果我说我有一层比神王更高的身份？神王乃镇神殿之王，比神王更高的身份就只有国主了。我知道你在安慰我，但是我没有那么脆弱。拜见盟主。起来吧。盟主，听说龙国国主撤出了您的神王之位，兼指其人胎神。我们天地盟乃是世界最强的武者联盟，
会举来自各国的舞蹈高手足足3000万，只要你一声令下，便可以轻易浇灭龙国国主，取而代之。放肆！龙国乃生我养我之地，没有龙就没有江凤，若有此一心，那和那些叛国贼有何区别？可是盟主，龙国国主他这样对你，这不公平。没什么不公平的，是我有违军法在先，那现在接受惩罚也是应该的。好吧，盟主，无论何事，我们天地盟都是您最可靠的后盾。嗯，盟主在上，名动千秋，威震万代。盟主在上，名动千秋，威震万代。小点声，别吵得我女儿睡觉了，起来吧。哥，从今以后啊，整个龙国除了国主无罪了。咱们家今后也要跟着你飞黄腾达了。江峰那个废物已经跟苏婉云离婚了，柳飘雪也被没收了全部的资产。我打算趁虚而入，拿柳飘雪的万柳集团作为聘礼去迎娶苏婉云。到时候，你这个高高在上的神王一定要来参加。苏婉云，你就不必娶了。为什么？这龙行剑以前是江峰，苏婉云以前也是江峰的。苏婉云，我去。哥，苏婉云是我喜欢的女人，你就不能跟我抢了。我乃当世神王，这世上没有我得不到的东西。如果你敢再多嘴，哥，我错了，我错了。既然你也喜欢苏婉云，那我就让给你。其实我并不喜欢苏婉云。只不过江峰有的东西我也要有。神王大人您辛苦了，来坐杯茶。来，当初我一步一步从底层爬到现在，就是为了要证明我比江峰强。哥，您现在贵为龙国的神王，他江峰呀，他就是个臭送水的，你当然比他强。七天后举办婚礼，苏婉云归我，柳飘雪归你。柳飘雪，放心，到时候我来帮你。柳飘雪也不错。妈，原来江峰这些年为我们家付出了这么多，我们都误会他了。误会就误会了，他自己不说，我们怎么？可是现在江峰受罚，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他去被罚到送水宫。不行，我要跟他复婚，我要救他。婉云，说什么鬼话呢？如果他江峰现在还是神王，那还差不多。他现在下半辈子都只能当个送水宫了，难不成？你打算一辈子给一个送水工当老婆吗？可是要不是因为我们，他也不会落到这般田地啊。那你还救他呢？你要是不救他，他能活得了吗？咱们苏家可不欠他什么。可是再说了，人家江峰已经有新欢了，你还想给人家江峰玩什么？战神殿龙使今日特奉神王大人之命送上婚书。苏氏，7日之后，神王大人将包下整栋华光天城大酒店，举办与苏婉云小姐的婚礼。我什么时候跟神王大人有婚约了？所以神王大人这不是让我来通知你了吗？可是这种事情不应该先事先征求我的同意吗？难道你还敢忤逆神王大人的意思？不，龙石大人，我们家婉云不是这个意思，只是这个事情太突然了，他还没有做好准备。7日之后穿好婚纱，在酒店恭候神王大人来迎娶你。婚姻乃你情我愿之事，就算他是神王，他也不能强迫我吧。婉云，吕向天是神王，咱们招惹不起。再说了，世上有多少女人挤破头都想当神王的女人，你呀有大运了。可是妈，我不想嫁给自己不喜欢的人。你能不能不要这么激动？你也为我们苏家考虑考虑。你要是嫁给了神王，
咱们苏家就能够平步青云，飞黄腾达了。这婚结也得结，不结也得结。江峰，你休息休息吧，水我来送。哎，太重了，你搬不动的。可是我也想替你分担一点呀。即便我现在沦为送水工，但是你就在我身边，就已经替我分担很多了。你本是万柳集团董事长，现在去陪我来送水，实在是委屈你了。好了，江峰，你别再说这种话了。这段时间跟你生活在一起，我很开心，甚至比我以往都满足许多。谢谢你。飘雪，我先送水去了。好，那我在这帮你看着。好，拜托你了。哟，这不是咱们堂堂万柳集团的董事长刘董吗？我没看错吧？你竟然在这里送水？王兄，你来干什么？我当然是来看看我们的美女董事长，我怎么扛水土？王兄，我好歹曾经也是你的上司。你如今却来落井下石，你还好意思说？你任命了苏婉元，抢了我销售经理的位置，这笔账怎么算？我任命苏婉元只是暂时的，我本来就打算尽快恢复你的职位。嘿，还能信得你呢？要不是你被革职了，我才重新坐上了万柳集团销售经理的位置，不然老子这一辈子就毁在你手里了。清者自清，反正该说的我已经说了，现在事情已经翻篇，就请你不要自己打扰。想翻篇是吧？好，那咱们今天就好好。王总，你干什么？干什么？哥几个，咱们的美女董事长问我今天要干什么？三个男人和一个女人，你干的事情嘛，可多着呢。董高局，你还是乖乖配合。跟我们走一趟吧。干嘛呢？光天化日之下你们简直是胆大包天。哟哟哟，美女送个水都有人帮呢。兄弟们，我拿走。我是赶紧过，你给我等着。哎，还有谁想英雄救美的都站出来。柳飘雪，这下似乎没有人要帮你了，乖乖跟我走一趟吧。不行，我得赶紧给江峰打电话，如果他在谁都动不了我。怎么还想打电话报警？我偏不着。我美女董事长滋味我总想尝一尝了。他敢踢我，我得把他给我抓回来。臭娘们儿，跑啊！怎么不跑了？王兄，我男人叫神王，你要是敢动我，他一定不会放过你。什么玩意儿？神王？哎，哥几个，他说男人是神王。哈哈哈！柳飘雪，你再不要在这儿狐假虎威了。如果是真的，那更好呀。我还没有尝过神王的女人是什么滋味呢。哥几个把门给我把好了，我现在好好享受享受。动我女人者，死！动我女人者，死！他怎么突然出现了？幻觉，幻觉！你没事吧？我没事，江峰。要不是你来得及时，放心，你受的委屈，我让他们悉数奉还。你们俩在愣着干什么？我上！他开心一定要把我踹出去的怪物！是什么怪物？看他的打扮，也是个送臭送水的，怕他干什么？出来！啊！你有。大哥，大哥饶命！是我有眼无珠，大哥饶命！我说过，女人者，不要江峰，不要江峰，我们现在只是普通人，
要是杀了他，这才是大事。大哥饶命！你饶命，饶命！滚！这大哥饶命！大哥，快，快走，快！打得真不错，不愧是前任神武，之力就是惊人。吕向东，就在刚才，我用最高端的设备记录下最精彩的瞬间。你让你的手下把刚才都拍下来了。没错，在龙国呢，故意伤害罪也够他判个死刑。明明是他们动手。好，就算是互殴罪，有我的神王哥哥呢。也够了十年八年的。想怎么样？你说。吕向天跟苏婉云的结婚邀请函，苏婉云要嫁给吕向天。江峰，虽然呢，现在就是个臭死的水，不过你好歹也是前任神王嘛，所以我哥特别邀请去参加他和你老婆。应该是前妻的婚礼，怎么样？合理吗？哟哟哟哟哟哟哟！怎么？你还想动手打我？来来来来来，从这儿来！哎，你别忘了，你就是个淘汰货，我哥才是现任神王。哥哥别冲动，他是在激你。不敢动手呢，就别冲了。疯狂！好了，邀请函呢，我已经送到了。明天你们要是不敢来，我就把这些精彩的话全部送到房间。到时候呢，你就享受王玉之尊。走。相逢，明天的婚礼，你不打算去？苏婉云跟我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我为什么去？可是如果你不去，你会面临牢狱之灾的。明天我跟你一起去。飘雪，要去也是我去了，这极有可能是一场鸿门宴。不，夫妻本就该同甘共苦，不管明天面对何种困境，我都和你一起面对。好，那即便是龙血红胎，明天我们也一起闯。妈，我不想嫁给吕向天。都这个节骨眼了，你要是敢毁神王大人的婚，那咱们全家都得掉脑袋。各位，众所周知，我哥吕向天乃龙国神王，今天在我哥的婚礼上，我很荣幸地为大家请到了上一任神王来参加，他就是江峰。江峰，他怎么来了？那个送水工来干嘛？今天的新娘还是他前妻呢，他可真好意思来。他怎么也来了？这个阴魂散的扫把星，怎么从哪都有他？江峰，吕向东就是为了激怒你，你别被他影响。放心。既然决定要来了，这种情况我早有预料。江峰啊，你可真是个专业的动作，面对全场的冷眼，你居然能这么淡定，嘿，佩服呀。吕向东，你闭嘴。你算什么东西？你还以为自己是万柳集团的董事长？你也不看看今天是谁的出场。你各位，在婚礼开始之前，我再给大家宣布一个好消息，我哥呢，向天地盟的入盟申请已经被批，再过不久，我哥将会是天地盟内阁的成员之一。什么？天地盟？那可是世界上最强的武道联盟啊！听说这天地盟分内外两阁，外阁有武道高手3000万，内阁共有8位天下至尊。这么说，神王进了天地盟内阁，那岂不是不得了了？那当然，今天真是喜上加喜。双喜临门呢，恭喜恭喜！这天地盟内阁一共8人，
其中只有一位龙女，那就是传说中的天地盟盟主。等我哥加入天地盟内阁，那天地盟内阁就会有两位龙女，届时我龙国在国际上的地位将会水涨船高。吕向天不为神王，而那位天地盟盟主却是能让他仰望之人，那这位盟主又是何等天骄啊！若雪，怎么了？你没听吕向东说吗？吕向天马上就要加入天地盟内阁了，到时候他神王的身份，再加上天地盟高层的身份，在龙国只会一手遮天，我们将面临更困难的处境。小雪，其实我就是天地盟盟主。江峰，我知道你是想替我分忧，可是这未免也太离谱了。你曾经神王的身份就已经是人中之龙了，又怎么可能同时是天地盟盟主呢？小雪，飘雪，即使我不说，你很快也会知道我身份。江峰，怎么了？那件事情是我们苏家对不起你，都怪我劝不住他们。温音，你情我愿罢了，这个事跟你没关系，你不必自责。其实我来是想求你帮我一个忙。什么忙？阻止今天这场空灵。什么？什么？苏柔，我没听错吧？今天是你姐的婚礼，你却要让我们帮你阻止？这场婚礼是由吕向天发起，他贵为神王，普天之下谁敢？可我姐姐她一直在后面落泪，不愿意嫁，实在是于心不忍。你们苏家都不敢阻拦，凭什么要让江峰来？这件事情是我们苏家理亏，可我们苏家只是平凡人家，但江峰不一样，他曾是神王。我跟苏家跟苏婉云再无任何瓜葛，我凭什么要替他出头？你干什么？你干什么？快起来！江峰，站在妹妹的角度上，我只是希望我姐姐幸福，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她嫁给一个不喜欢的人。站在龙国百姓的角度上，吕向天的所作所为无异于鄙伦。堂堂神王，他代表的是国家的颜面，他此举丢的也是我们龙国人的脸。苏柔，你先起来。这个吗？我帮。真的吗？你真的要帮这个忙吗？是无意，是和吕向天硬碰硬。我跟苏婉云已经离婚，他再怎么都跟我没关系。但苏柔说的没错，堂堂神王，象征着龙国门面，如今却用威逼手段血洗，实乃龙国之耻。我身为龙国人，有能力阻止，那就不该让此事发生。向峰，既然你已经决定，那我支持。各位来宾，很荣幸受邀举办这场世纪婚礼。接下来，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今天的新郎神王大人吕向天。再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这场婚礼的新娘苏婉云小姐。新郎，你愿意娶新娘为妻，不管生老病死、贫穷富贵，你都愿意一生一世守护她吗？我愿意。新娘，你愿意嫁给这个男人，爱他，忠诚于他，不弄他贫困、患病或者残疾，直至死亡吗？我，婉云，你干什么呢？赶快答应了呀！苏婉云，难道你要在这个婚上悔婚吗？这个后果，考虑清楚。
他不愿意。吕向天，你身为神王，就连取其若神都要靠权势来威逼侯土，还好意思大摆宴厅？你不嫌丢人，我都替这个荣国感到丢人。放肆！江峰，你敢在我哥大婚之日闹事，找死吧你！你敢这么跟神王大人说话，你是活腻歪了吧？再说了，我们家婉云跟你已经离婚了，她嫁给谁关你屁事？她嫁给谁是跟我没关系，但是她利用神王名号逼婚，有损我龙国名誉，这就关我的事。真是狗拿耗子窝窝心肠，你还以为你自己是神王吗？醒醒吧，你现在不过是一个臭送水工而已。来人，我要把这个不知死活的东西抓下去。等等，江峰，你凭什么认为我是在逼婚，而不是他自愿？他自不自愿，问问他不就知道了。好，但是在问之前，请允许我给送上这一家的彩礼。私人飞机一架，价值1亿；国际银行金，存款10亿；百万别墅一栋，耗资100亿。这真不愧是神王大人，就是阔绰，不像某个人当初跟我们婉云结婚的时候呀，就拿了区区几万块钱彩礼。同样是神王，这差距。苏婉云，我知道你不喜欢东西，这些都是我送给伯母。至于你，我给你准备了一个礼物，一定喜欢。万柳集团的勋章，柳飘雪，你已经不是董事长了。见着万柳集团的公章，这么激动干嘛？跟你有半毛钱关系？你，吕向天，你这是什么意思？万柳集团的公章都放这儿了，你还不明白什么意思？只要你嫁给我，你就是万柳集团的董事长。我是万柳集团的董事长。当然，你想想，你整整奋斗了10年，才走到销售经理的位置，而且还被辞退了。只要你答应向前走一小步。你以后就是万柳集团的第一人。婉云，你还愣着干什么呀？还不赶快答应神王大人！你不是一直都想当公司的高管吗？只要你答应了神王大人，以后你就是万柳集团的董事长了。这群混蛋！万柳集团是我爸爸留给我的，是我们柳家几辈人拼搏才得出来。如今吕向天居然拿我柳家的家族企业当做彩礼，简直无耻至极！苏婉云。这些年你为了实现阶级跨越付出了多少努力和心酸，如今这么好的机会就摆在面前，还犹豫什么呀？不行，素云，你根本就不爱李向天，为了一个董事长的位置嫁给不喜欢的人，你德不配位。神王大人，我已经做出决定了。金峰，你别担心，苏小姐虽然事业心比较重，但是我相信她是一个有底线的人，她绝对不会答应李向天的。再怎么说，我也跟他相处过8年，这一点我也相信他。神王大人，我已经做出决定了。我等等，婉云，给你追加的彩礼还没送完呢，进来吧。这是海神思维大佬，他们怎么来了？参见神王，参见神王夫人。思维大佬。你们这是做什么呀？你没听见吗？他们叫我神王，叫我神夫，他们向你行大礼，这不是应该的吗？婉云，你看看，这就是神王大人的影响力。以后只要你当了神王夫人，这四位海神大佬就能为你俯首称臣了。你们四个是墙头草吗？金峰，我听说他们四个人的家属都被吕向天监视着，他们。也是被迫的。既然神王夫人不在，
火种夫人。像火种夫人。刘向天，你在胡说八道什么？我没有胡说，我贵为神王，又即将加入天地盟，到时候我要讨好天地盟的盟主，在这龙国之内，还有谁能赶得上我？龙国国主退位以后，位置不让给我，他能让给谁？你想想，你要是做了我吕向天的，这龙国千万公里的大好江山，皆归你我二人左右。他完成了前世人的华夏大业。秦始皇真不愧是千古一帝，实在是太帅了。妈，你最喜欢哪位皇帝啊？那肯定是乾隆啊，他可是最有钱的皇帝。我呀，又是有了十分之一，那我可就发达了。姐姐，那你呢？我呀，武则天。他那么坏，连自己的亲生女儿都要杀，你为什么要喜欢他呀？他虽是一介女流，却可以平步青云，一步一步登上最高最耀眼的皇帝宝座。吕向天，收起你那些无聊的把戏，好歹有个苏婉月结婚八年，我了解她，她绝对不会因为利诱而嫁给一个自己不喜欢的人。我哥他什么时候利诱了？他只不过在展示他所拥有的东西，而你呢，江峰，你所能向大家展示的恐怕也只有你扛水桶的蛮力了吧。吕向天，这龙国可不姓吕，强娶良家妇女，我定会将此事上报给国主，他必将会对你严惩不贷。江峰，你够了，这场婚礼我是自愿的。姐姐，你在说什么？你分明就不是自愿的。苏婉媛，你妹妹刚才过来恳求江峰替你出头，你现在却临阵倒戈。你不是自愿的，你别再自欺欺人了。江峰，你够了！你我早已分道扬镳，我嫁给谁都跟你无关，请你以后不要再多管闲事。你听见没有？他是自愿的，自愿的！你少在这自作多情，左跳梁小丑，简直可笑至极！江峰，你个杀天道的！江婉玉已经跟你离婚了，你就见不得婉玉好，见不得我们苏家好，是不是？这江峰敢在神王大人婚礼上闹事，真该死！就是，人家苏小姐明明就是自愿的。我看她呀，就是气不过自己前妻被抢。一直以来，我都觉得你只是事业心重，至少还要恪守自己的底线。如今你却一步一步沉迷在了权迷式的欲望漩涡当中，彻底迷失了自己。这一次我帮你，表面上是为了龙国颜面，实则内心深处，我多少还是顾及了我们之间怕你的感情。现在看来，是我多管闲事，是我自作多情了。曾经那个苏婉约已经死了。苏婉约，江峰他念在旧情才是你，你对得起他？你对得起你自己吗？我说过，我的事跟他无关。今日乃我大婚之日，江峰，你胆大包天，肆意妄为，毁坏神王婚礼，该当死罪。来人！神王大人，江峰他只是一时言行失礼，还请您恕罪。刘飘雪，你不会还以为江峰是神王吧？我才是当事人，就凭他以下犯上，就可以死一千遍一万。没事，你让开。就凭他们，伤不了。是啊，他们是伤不了，可是只要你敢动手，你就是逆贼。战神殿将追杀你到天涯海角，整个龙国将没有你容身之处。你现在不过就是一个臭素素，怎么你还想以一己之力与整个龙国对抗不成？前世找死。江峰，你冷静一点，我们不要跟战神殿的人对视，不然性质就变了。神王大人，我求求你放过江峰吧。饶恕他也不是不行。刘小姐，我弟弟对你仰慕已久，昨日不如撞日，你嫁给他。什么？你让我嫁给吕向东？这不可能！你欺人太甚！既然你不答应，那江峰只有死。柳飘雪，
我可是当世神王大人的亲弟弟，外面不知有多少女人都想嫁给跟我，总比跟这个臭送水的强一千倍一万倍吧。就是，以前他是神王有的，现在他不过是社会底层的一个送水工而已。你就是因为他才丢失了万柳集团董事长的位置。现在吕少是在给你机会，还不好好把握。吕向天，这一切都是你利用我。龙兴，归位。飘雪是我的，谁敢逼谁死。拜见国主大人。拜见国主大人。参见国主。都起来吧。见国主。战神殿乃是龙国。江河，你难道想谋反不成？你难道想谋反不成？国主大人，江峰一心为国，绝无二心。国主大人，江峰破坏我哥大婚在先，本可治他死罪，但是我哥念在我爱慕柳小姐，岂能却功？但是没想到这江峰突然出手，险些闹出人命。你这是诡辩！你根本就是利用我的要挟飘雪，让她嫁给一个自己不喜欢的人。你少在这胡说八道！各位，你们都站出来说说，谁看见了啊？我证明吕少说的是对的。没错，分明就是这江峰不知道好歹。要不是神王大人宅心仁厚，这江峰早该死了。你们，国主大人，这就是事情的真相。够了！你闲杂之事不会插手，我自行处理。国主大人，这是什么意思？吕向天贵为神王，而我只是一介平民，自行处理即是按照他的意思处理。什么？好，来人，把这个破坏我婚礼的人拿下。住手！神王大人，你快让他们住手。只要你让他们住手，我愿意嫁给吕向东，我愿意嫁给吕向东。你刚说什么大什么呀？我没听见。我说，我愿意嫁给吕向东。好、啊，柳飘雪，这可是你说的，不是我逼迫你的吧？不是。飘雪，你怎么能答应他呢？江峰，这是唯一的办法。对不起，恐怕我们有缘无分。你好歹也是前任神王，做梦都没想到会有今天。我实话告诉你，从我抓住你的把柄开始，到进入这间宴会厅，所有的这一切都是我哥提前设计好的。什么？他早就料定你会替苏婉云出头，早就料定苏婉云会陷入前途权势的欲望漩涡，也早就料定国主会站在他这边。从你踏进这间宴会厅开始，你就是砧板上的鱼肉，任人宰割。他绝对不会因为利益而嫁给一个自己不喜欢的人。我是自愿的，不会插手。你的前妻马上就要成为我大哥的女人，而你的现任即将归我所有。一天之内，你所有的女人都被我们吕家瓜分殆尽。你真可悲。龙国国主真的在这儿？你们龙国有句古话，擒贼先擒王，正好今天我们大英国要将你们龙国国主剿灭。威廉，我乃龙国神王，有我在此，你敢放肆？你们龙国上一任神王江峰勇武过人，冠绝天下，实话告诉你们吧，就是因为你们龙国罢免了他，我们才敢大肆入侵。至于你一个投机取巧的垃圾，也配自称神王？找死！哥，加油，把这些不知好歹的家伙都给打死。哥，这就是你们龙国新任的神王，简直不堪一击，废物，废物！这可怎么办呀？神王大人都被击退了，那我们岂不是也要遭殃了？正因为你们龙国有上一任神王江峰在，我们大英国才不敢进。可是没想到你们却自己罢免了他，找了个这么个垃圾当神王，简直可笑。你们的新任神王已经倒下，接下来就该你这个龙国国主受死了。等龙国国主一死，
龙国大乱，这偌大的龙国就是我们大英国的了。夫人，小雪，除了你以外，这里没有可以生我守护的人。你不是惧怕上一任神王江峰吗？他现在就在这大厅之内。江峰在这儿，我告诉你，别想骗我。你以为我会相信你的话吗？你不相信的话，就睁大你的眼睛看清楚，他是谁？江峰，他怎么会在这儿？威廉大人，江峰大人，我们要不要先撤退？今日我只是一位来参加神王婚礼的过客，引拔你们，一切事宜与我们无关。江峰，我大人威胁家眷，怎么就任叛徒？我现在已经不是神王，只是一个社会底层的送水工。你们让一个送水工来救国，这不合理吧？江峰，你国泰民安的时候，你们吕家身居高位，坐享其成。现在外敌入侵，江山危矣，就想着拉我出来替你擦屁股。天底下有这么便宜的事吗？天底下哪有这么便宜的事啊！你好歹也是曾经的神王，现在大家遇上了国难，你就应该出手才对啊！我当送水工的时候，你可不是这么说的。在你口中，我这位送水工似乎连参加这个婚礼的资格都没有。我知道你对我们苏家还有吕家心中有怨气，但现在国难当头，你应当以大局为重啊！好一个以大局为重！所以你为了当你的神王夫人，嫁给吕向天，也是以大局为重，对吗？威廉大人，看情况，好像江峰并不打算出手。真是天助我也！只要江峰不出手，我答应我打平龙国，如履平川。江峰，之前的事是我对不起你，的确犯了些小错，但以你的军功足以抵过飞鸟尽、梁公藏、狡兔死、走狗烹，是我担心你功高盖主，故意刁难你，让你沦为了送水。如今国难当头，这一切都是我一手造成的，我万死难辞其咎。这与龙国无关，我愿以我的性命换龙国国泰民安。国主不可。国主，龙国没你臂弯，你不能死。恳求江先生出手，护我国威。恳请江先生出手，素心在敌，护我国威。恳请江先生出手，素心在敌，护我国威。我恳求你，素心在敌，护我国威。龙国乃生我养我之地，我从未打算放弃过他。刚才只不过是抒发下我内心当中的愤怒，该发的我发，而现在该杀的外敌自然得杀。龙国战神殿第一任神王在此，放龙国者随缘必诛。一群土地王也敢入侵我江州，就你敢？你呸！那些可是天地王的人，你们要是敢动我，你们都得死啊！你们都得死啊！什么？他姐是天地盟的人？天地盟乃是举世第一盟，光外阁成员就共有3000万国臣，倾巢而出，这国家可以抵挡他的怒火呀！这天地盟这么厉害，可不是咱们能招惹得起。你之前找人调查过，威廉的确与天地盟。万一你杀了他，这天地盟调查起，我龙国恐将遭遇大难，暂时不能放。听到了吗？连大夏国国主都不敢杀我，你还不把剑从我身上拿下去？天地盟有意思啊，那是谁统领着天地盟？你可知道？这还用说吗？当然是传说中那位天地盟盟主啊。他告诉你，我姐莉莉丝跟他关系很好嘛，你要是敢动我，他一定会搬出成百上千的武士消灭你们。不好意思啊，恐怕那位天地盟盟主是帮不了你、因为我江峰就是天地盟盟主。什么？江峰，天地盟盟主可是掌管上千万武者，光自身就是天才中的天才，就凭你也敢冒充天地盟盟主？你说这话三岁小孩都不信，居然还敢骗我们，真是愚蠢至极！你这个前任龙国的神王都被罢免了，你竟然说自己是天地盟盟主，你以为我会信吗？这是什么意思？
你不是说莉莉丝是你姐？别说我没给你机会，给她打电话，让她立马过来。既然你找死，那老子就成全你。这要是真让这家伙把天地盟的援兵请过来，那我们岂不是就完了？你是不是脑子有问题？等他把天地盟的人叫来，我们就都死定了呀！莉莉丝可是天地盟的理事，仅次于盟主的二号人物，如果他来了，就不是完了这么简单，整个龙族承受不了他的怒火。你怎么能放任威廉请援兵呢？你现在做事情怎么还这么儿戏？天地盟盟主是何等人物，你怎么能冒充他的身份？苏婉云，你跟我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你没有资格对我指指点点。小雪，你相信我吗？我。没事，今晚我会让你明白，你的男人不仅是龙国蛇王，更是天地盟盟主，是站在世界之巅的男人。江峰，不管你是不是天地盟盟主，在我心中，你永远都是站在世界之巅的人。看来，就连飘雪不相信，也罢，待会儿就会明白一切。国主大人，不好了，莉莉丝已经率大量武者杀过来了。是谁要杀了冰？糟了，莉莉丝真的来了。如果天地盟真的把龙国灭了，你就是千古罪人，万死难辞其咎。要不是你把手机给威廉，莉莉丝怎么会来？他就都被你害死了。没事，有我在。还好你来得及时，不然我就要被杀死在这儿了。你一定要替我讨回公道。凭你的实力，龙国几乎没人是你的对手。究竟是谁把江峰这样？就是他。我还以为只有我们盟主才这样，没想到我们龙国居然也过来。不过不好意思，既然阁下想杀威廉，那你也就只能死。那你也就只能死。走。江峰，你终于为自己的愚蠢买单了。要不是你给威廉机会，莉莉丝她也不会来。现在我总算知道什么叫作死。莉莉丝小姐，江峰之所以出手，完全是因为威廉犯我龙国在先。龙国一个愚蠢的国家罢了，就连我们盟主在这个国家也遭受不公罢了，你们都是罪有应得。可是龙国的死活与我无关，可是这个人打伤威廉，必死无疑。莉莉丝，你确定要对我动手吗？这声音难道是盟主大人？你刚才说我必死无疑。对不起，盟主大人，莉莉丝不知道是你。什么？清风，真的是你盟主？我。怎么可能是天地盟盟主？不可能！江峰，真的是天地盟盟主？天哪！曾经被我百般嫌弃的赘婿，竟然是天地盟主！原来我的男人不光是神王，还真是那立于世界之巅的天地盟盟主。我不信！要是天地盟盟主，为何不早展露身份？没错，江峰。如果早点展露身份的话，国主也不会免除你的神王之位啊。飞鸟尽，良弓藏；狡兔死，走狗烹。这道理我懂，古代为其人臣者，鲜有善终。这道理我也懂。国主，我之所以曹主，就是因为你。我不想让你感受到来自于我的压力，因为我江峰哪怕能只手撑天，也甘愿对你俯首称臣。另外，你是龙国国主，而我是龙国臣子。本来我这辈子都不打算公布我天地盟盟主的身份，但是你都在逼我展露真面目，所以现在满意了吗？哈哈哈！你是地方人，原来你早已经站在了这世人难以企及的高度，是我眼拙，枉费了你一片。是胆忠心啊！国主大人，
高处不胜寒，人之常情而已，您不必自责。真正该拘责的人是我。你什么意思？李律师，把东西拿过来。是。当年我被人下药，丧失大半功力，而后被人追杀，险些致死，而且一切的罪魁祸首就是江峰，你胡说八道什么？这些年，在我当宋警部的期间，一直没有停止过对此事的追查，铁证如山，全都在此。好你个吕向天！来之前，江峰折戟沉沙，都是你在背后下黑手。够了！都污蔑我，够了！我已经蒙蔽过一次眼了，不会再蒙蔽第二次。全部即日起罢黜吕向天神王身份，罪加一等，海城吕家人统统打入监牢。我不要去监牢，我不去。神王是我的，让你死我还得报仇。什么诈骗？究竟怎么回事？吕向天，你不会真的以为喝了我的血，龙吞凤吞认你为主吧？龙行剑不听我指挥。龙行剑乃天下第一灵剑，当时之内，他会认你为我弟？不可能！行剑，天已经向我臣服。你还不明白吗？正因为他有灵性，能分辨局势，所以当初才会为了救你，假意向你臣服。你陷害我的许多罪行，都多亏了他的指引。这不可能！就凭你的实力，也配龙行剑臣服于你？可笑至极！进来。那就让我告诉你，龙行剑真正的威力。原来，这才是龙行剑真正的威力。来人，给我把吕家人拿下，关进天牢。我不要，我不去，我还有家产没有花完呢，我不去。江峰听令。江峰在。护国有功，获龙国与大夏之疆情，即日起你恢复战神殿殿主神王之身份。另外再追加你封号九天二字，放眼龙国与我平起平坐。九天神王威震四海，名震八方。九天神王威震四海，名动八方。江峰，你终于拿回了那本该属于你的东西。江峰，怎么又成九天神王了？以前的他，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现在的他，贵为九天神王。他真正做到了龙国至尊。马云，那今天这婚，妈，你还不嫌丢人吗？吕向天都被打入监牢了，还结什么婚？除江峰之外，再将万柳集团所有权重归于任飘雪。多谢阁主。江峰，你听到了吗？万柳集团回来了。是你的，终究会是你的。盟主大人，请问您准备怎么处置威爷？看在你的面子上，死罪可免，但犯我龙国者，活罪难逃。废除他的功力，将他永世关入大牢。江先生，我求你饶了我吧，我还不想失去自由啊！姐，你帮我说句话呀！啊！来人，把他带下去。江先生，我求求你饶了我吧，我还不想失去自由啊！盟主，江先生饶命啊！饶命啊！飘雪，事情已经解决了，我们走吧。好。江峰，江峰，等一下，苏婉言
江峰和你已经离婚了，和你们苏家也没有任何关系，你找他做什么？我有一些话想跟江峰说，也无非就是看见江峰腾飞，现在又被封为九天神王，所以你反悔了是吗？我不是我，苏婉云，我不想听你说什么，因为你对我来说已经不重要。苏婉云，江峰只是拿回了本该属于他的，而你们苏家也只是失去了原本就不属于你们。你和江峰两个人互不相欠，也请你以后不要再来打扰他。听说你最近新开了个投资公司是吗？你关注我？一个人所拥有的财富是和他的认知成正比的，不属于他的财富终究会以某种方式流回市场。苏婉云，你不是干这行的料，我最后再奉劝你一次，收回你的野心。苏小姐，我们这个项目投资回报率行业内第一，资金回笼快，现在啊可是投资圈里香饽饽，多少人挤破头都挤不进来呢。我呀也就是看您跟神王有点关系，这才把这个位置让给你。可是你这投资周期这么短，预计回报率这么高，这未免有点太不切实际了吧。苏小姐，不妨看看文件后面，这大大小小的参与投资的公司足足上百家呢。这么多？再说了，苏小姐跟神王有那种关系，我哪敢骗您呀，师傅。一个人所拥有的财富是和他的认知成正比，不属于他的财富终究会以某种方式流回市场。苏婉云，你不是干这行的料，我最后再奉劝，收回你的野心。关老板，这个项目我参与了，但是800万有点太多了，你得给我一点时间去筹集。可以，不过苏小姐你可得抓紧啊，要是慢了这位置也就没了。好，合作愉快。合作愉快。江峰，我一定要向你证明，我苏婉云也可以独当一面。江峰，有件事情我要跟你说一下，是关于苏婉云的。我跟他没关系了，不想听。你最好还是听一下吧，这件事情很严重。你说吧。苏婉云他没有听你的劝告，决定让他的投资公司投资冯伟的项目。冯伟的项目是一场专为高端资本设计的庞氏骗局，一旦参与血本无归。就凭他苏婉云没那个资格。是，所以他最近一直在到处借钱，他甚至借到了万维公司的公司才会借到公司。我没有借给他，但他很执着，他好像沾上一些不该沾的东西。以苏婉如目前的情况，结果可能是家破人亡。我知道你现在跟他没有任何关系，但如果这些事情真的发生，你一定会于心不忍。我知道我不选。婉云，你说的是真的吗？只要投入800万进去，一个月之内就能收回千万？没错。可是这800万也不是小数目，咱们到哪凑啊？我东拼西凑了300万，至于那剩下的500万嘛，我已经……不喜欢姐姐不能投。你说什么呢，柔儿？是江峰刚告诉我的，他特意嘱咐我，让你一定要收手。是，他虽然是神王，但那又如何？他对商业一窍不通，
有什么资格指定？哼，姐姐，江峰他肯定不会害咱们的，你就听他的吧。是，他是不会害我，他只是担心我一旦成功了，打了他这位神王的脸。他说我不是做生意的料，我不信，我偏要向他证明，他柳飘雪可以，我苏婉约也可以。姐姐，你就相信江峰吧，他……你别说了。这是，婉约。你这是借了500万的高利贷呀？不错，我不但凑齐了800万，而且已经将所有的钱款都打给了冯老板。你真的是太鲁莽了，现在说什么都晚了。小柔，你说什么丧气话？我觉得婉云说的很对，江峰他又不是什么商业奇才，要不是靠着一身武艺，现在呀，指不定在哪个大街小巷给人动手了。婉云，妈相信你一定能让咱们苏家飞黄腾达，成为千万豪门。妈，柔儿，你们等着吧，我赌上所有，一定要用实际结果打脸江峰，让他知道我也可以。哎，秀芬啊，听说你们苏家那女婿可是大名鼎鼎的神王大人，听说怎么的？啊，还有那种事儿？神王大人那可是权势滔天、顶天立地之人呢。现在你们苏家肯定已经不得了了吧？啊，那是自然。神王大人可是我们苏家的女婿啊，不对，他现在呀已经是九天神王了。九天神王你们知道吗？那可是跟国主大人平起平坐的存在。真的吗？那可真是不得了了。下次你可真要好好对我们认识一下神王大人了。不过这神王大人已经跟我们婉云离婚了。什么离婚了？虽然他们是因为一些特殊原因离婚的，不过这神王大人对我们苏家那可是一如既往的好，尤其是我这个丈母娘。别看江峰他现在是九天神王，在我那里他就像我亲儿子一样，别提对我有多孝顺了。总之下次你可以好好带我们认识一下神王大人。好好好，没问题，小事一桩包在我身上。来来，咱们喝一个啊。哎，那边什么声音这么吵？哟，秀凤，这酒店正在给神王大人举办册封宴呢，以你跟神王大人的关系，领我们进去见见世面吧。这怎么了，秀凤？这对你来说很为难吗？是啊，刚才不是还说神王大人在你面前是亲儿子似的吗？带我们进去参加个宴会应该不难吧？这难不成你刚才是在吹牛啊？谁说的？我怎么可能会吹牛啊？不就是个册封宴吗？去就去，这有什么难度啊？走。站住！你们是在做什么？我们是来参加这神王册封宴的呀。请柬呢？我们没有请柬。没有请柬，你们还想进去？喂！哎，你怎么说话的？这件事儿我要是告诉神王大人，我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神王大人，你认识神王大人？哼，何止是认识，他可是在我们家住了8年。实话告诉你们吧，我呢是神王大人的丈母娘。放屁！神王夫人乃是柳飘雪小姐，她的丈母娘早就在里面入座了。冒充神王大人亲戚的很多，你这冒充神王大人丈母娘的，我还第一次见。你们笑什么呀？我是神王大人以前的丈母娘，不信你可以打听打听去。得了吧你，一会儿丈母娘一会儿之前的，你这拿我当傻子逗呢？你们再不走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喂，你为何如此学校？为何如此学校？不允神王大人免礼。神王大人，这有个疯婆子说是你丈母娘。没错，一看就是个冒牌货，我们正打算将她轰走呢。啊，的确是我丈母娘。啊，还真是。那这么说刚才岂不是听见了吧？我刚刚就说神王大人是我女婿，你们还不信？
怎么，现在信了吧？不过那是之前了，我跟苏婉云早已离婚，和苏家也已经恩断义绝，跟他更是毫无关系。江峰，你怎么能这么说呢？好歹你在我们苏家也住了八年，跟我们家婉云也当了八年的夫妻，你怎么说翻脸就翻脸呢？八年，金秀芬，你可真是好意思说出口啊！这八年我在你们苏家怎么过的，没有人比你更清楚。江峰，这不都是误会吗？身份卑微者不配拥有幸福，这可是你教我的。这八年，你嫌弃我是个送水工，对外隐瞒我是苏家女婿的身份，而现在我贵为神武，你不过是个普通妇人，所以你在我这里不配拥有幸福。我一把年纪了，别再给苏家丢脸，我不想再见你。滚！江峰，哎，江峰，江峰，哎，金秀芬。你刚才说神王大人在你跟前跟亲儿子似的，结果怎么样？反过来还差不多，你见了他跟缩成乌龟似的。曾经有机会跟神王大人这么近距离接触，却狗眼看人低，活该现在傍不上神王大人大嘴，真是自作孽不可活。走走走，咱们可千万别跟这种人在一起玩，到时候遭雷劈的时候连累我们呀。对对对，就是。哎，你们别走呀，你听我说呀。哎呀，我要是知道江峰他是神王大人，我们苏家肯定把他当佛一样供起来，怎么可能这么对他呀？耳聋了，没听见神王大人说的话吗？哎，滚！你，妈，怎么了？别提了，国主大人正在给江峰办册封宴，我准备带几个姐妹进去，结果被江峰赶了出来，这以后我在姐妹面前多没面子呀。妈，我跟江峰已经离婚了，江峰跟我们苏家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你这么做不就是在自取其辱吗？唉，曾经咱们苏家也有这么一位神王太婿，现在呢只能远观了，我呀就是一时难以接受。当初我就说了，江峰不能和你结婚，你呢偏不听，非要他们离婚，现在这结果你满意了吗？现在这结果你满意了吗？我怎么知道事情会发展成现在这个状态？我要早知道江峰是神王大人，我也不可能那种态度对你。要是早知道的话，堂堂神王大人哪还能在我们苏家呀？你妈，苏柔，够了，别吵。过去的已经过去了，即便再怎么后悔也于事无补。我们要做的是放眼未来。对对对，你不是投资了冯总那个什么稳赚不赔的项目吗？哼，在不久的将来呀，我们苏家也会成为千万豪门，海城的顶级家族。即使没有他江峰，咱们家也能过得潇潇洒洒。对，即便没有江峰，我也可以。苏小姐，您投资国内那个项目被骗了。你说什么？怎么了？发生什么事了？刚才警察给我打电话，说我投资冯伟的那个项目被骗了。那钱呢？冯伟人呢？情况已经被冯伟韩总转移到了海外，至于他没有跟钱逃出，境外了。你的意思是说，我们苏家投资的800万全没了？不是还有警方吗？让警方赶快把咱们的钱追回来呀！女友们，钱款到了境外，已经鞭长莫及了。他就让警方控制他的家人，跑得了河山跑不了庙，我就不信他还能不管他家人了。那出逃的时候，
已经把家里人全部带上了。阿家现在空无一人。云儿，这现在什么办法都没有了吗？哎呀，我的爸爸呀！你们什么人呢？敢随便进我们苏家，出去！我说苏小姐，前段时间才刚问我借了500万，怎么着这么快就把我给挂了啊？距离我们约定的还款期限还有一周，你凭什么擅闯我们苏家？干我们这一行，信息渠道才最关键。哼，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那赌上身家的800万。就给房委全跑了，现在不来要钱，怎么等你们都跑了，老子再上门，在你们这空无一人的房子里头抓鬼呀？ 这他娘的什么事，这么难喝？你干什么？你好大的胆子，你们也太无法无天的了，现在就去打电话报警，把你们全都抓起来。打我！我告诉你，现任的神王大人曾经可是我们苏家的女婿。啊！你们都听见了，他说神王是他们苏家的女婿。你真是要笑死老子了！我说老东西，如果神王大人真的是你们苏家的女婿，你的女儿有必要找我？啊，他还有必要找老子借了500万高利贷吗？你到底想怎么样？想怎么样？哼，很简单，欠债还钱，天经地义。把欠老子那700万，赶紧给我还回来。我不是只借了你500万吗？为什么要还700万啊？500万，苏小姐，你是不是光想着赚钱的那点事儿？你从来都不考虑利息吗？睁大你的狗眼，给老子看看清楚。我现在还不出来了。哦，还不上，那好办啊！你们干嘛？你们干嘛呀？你们干什么？老五，你想干什么？干什么？真不愧是海城第一美女啊！啊，香啊！啊，这香味儿让我食髓知味，夜不能寐。好，苏小姐，老子就再给你3天时间，如果3天之后你再还不上我那700万，下一次撕的可就不是丝袜了。我会让我的兄弟们都尝一尝这海城第一美人的滋味啊！哈哈哈哈，走。这些天杀的，我现在就去报警。妈，没用的，他们敢做这个就不怕我们报警？那这要是4天以后还不上这些钱，那该怎么办呀？要不现在就去借钱。如果能借到钱的话，姐姐当初为什么要借高利贷呢？我去找江峰。什么？可是江峰他……我知道机会渺茫，但是江峰他是唯一可以解救我们苏家于危难之人。苏婉云，你怎么来了？柳小姐，我想找一下江峰。江峰他应该不想见你。柳小姐，我求你了，我找江峰真的是有很要紧的事情。江峰，苏小姐找你。
我也是有妇之夫，他已经不适合再与我见面，告诉他，他应该避嫌，保全一致。刘小姐，打扰了，抱歉。你真的不打算帮他？能救他的只有他自己了。江峰，你只是一个送水工，而我现在是万柳集团的销售经理，我们现在已经是两个层面的人了。这八年你们隐瞒我的身份，以至于大家都不知道江峰和你们苏家的关系。但你知道吗？你们这样做简直是在作茧自缚。江峰，顾家有功，即日起你恢复战神殿主、殿主神王之身份，再追加你封号九天二字。九天神王，威震四海，名震八方。我们平生来世不归，我一直都是你，但我已经志在无尽的欲望当中。对不起，或许当初我就不该跟你离婚。其实我一直都深爱着，如果有来生的话，我做牛做马都要去偿还你。这是江峰八年前留给我的。老婆，如果你发现我偷藏的私房钱，请不要生气。我现在还只是个送水工，赚的不多，你们也看不上。但是只要我多努力一些，就能替你分担更多的压力。我会把所有送水赚来的钱存进这张卡里，等到以后咱们有了孩子，就能给他买更好的奶粉、更好的玩具，上更好的学校。等我们老了以后，我还会用它在我们的金婚银婚的纪念日里给你最大的惊喜。对了，银行卡密码被我刻在送的婚戒里了。150618，这是我们江峰结婚的那一天。对不起，江峰，是我没有相信你，是我辜负了你。我该死，但我爸妈应该好好活着。这张卡里或许钱不多，但应该是足够爸妈逃离海城换个地方生活。喂，你好，我想转账。要取多少？我想把这卡里的钱全都转出来。先稍等。
资金太多，无法通过电话全部取出。什么？你能帮我查一下这卡里到底有多少钱吗？这卡里有1000万。你说什么？小姐，你没听错，这卡里足足有1000万。你确定你没有看错吗？是的。妈，我已经凑够这7000万了，足够偿还那笔高利贷了。具体的，我回去再跟你说的。这张卡里怎么会有足足1000万呢？按道理来说，江峰即便送水送一辈子，也赚不到这么多钱。到底是怎么回事？对了，我可以去银行找行长。当面问清楚这张卡的资金来往记录。神王大人，您说过，一旦有人启用那张银行卡，便第一时间将那张银行卡的余额调至1000万。我已经按照您的吩咐处理。干得不错，当时我叫人把钱补齐。切记，这一件事儿，不要让他知道。江峰，你怎么确定苏婉瑜能从那张婚纱照里找到你当初留下的那张银行卡呢？我并不确定。那万一他早就将那张婚纱照或者婚戒扔了呢？如果他至今还留存着婚纱照或者婚戒的话，说明他对我的感情是真的，而这份感情也是他对自己最后的救赎。抱歉，对你而言，这不是我该做的。江峰，我当初之所以喜欢你，就是因为你是一个重情重义的男人，今后我会让你只爱我一个人。小朋友，怎么这么不小心啊？姐姐，你是来找我爸爸的，还是来找我妈妈的呀？你爸爸妈妈是？我爸爸叫江峰，我妈妈叫柳飘雪，我就住在这里。你叫什么名字？我叫江云雪。雪是柳飘雪的雪，那云就是。你可以帮我把这两样东西交给你爸爸吗？好呀。云雪，你跑哪儿去了？刚才门外有一个漂亮姐姐，叫我把这两样东西给你。漂亮姐姐，云雪，玩去吧。这是那张银行卡。苏婉云来还钱了。飘雪，你帮我查一张卡到底有多少钱。我不想多拿他钱。你好，帮我查一下8600这张卡里有多少钱。江峰，我欠你的这辈子已经还不清，如果有机会的话，下辈子再还。我刚刚查过了，这张卡里不多不少，正好1000万。10年前你借了苏婉云多少钱？1000万。那他欠你的不是已经